你之后应该也会有一些聊夫妻生活通告找上门，老公有可能跟你一起出来？应该是没有可能，我不会让他出现的。因为他其实讲话是一个蛮风趣的人，我就怕他抢了我的风采。杨晨曦先有后婚，气炸老爸，居让奸商老公露脸，怕夺风采。再一次啊！甜美蓬蓬裙带动跳，昔日的儿童台果冻姐姐，39岁的杨晨曦先斩后奏，没和家人报备就公开和建商邱先生登记结婚跟怀孕4个月的喜讯。爸爸，爸爸就是有忍住，不要骂我，因为我也是前一天才跟我爸爸讲，而且我只有讲一半而已，我就是讲说。就是我有登记，然后明天会有新闻这样。你没有说怀孕这件事情吗？没有，不敢讲啊。后来我爸看新闻才知道说，哦，原来还有后面那一趴我没跟他讲。然后他就是忍了几天，他终于忍不住，他就打来就说，就虽然你长大了，可是吼，他就说要不要找个时间回去跟他。聊聊什么，我就说好啊，还好，就是那天买了很多的他喜欢的东西，比如说他喜欢的彩券啊，然后刮刮乐啊，然后再包一个超大的红包，就收买他。他就说，哎，这个都没用，什么什么，然后还是很开心，然后我赶快把他拿去他的财位先放着。那我们刚刚就是道歉，或者是更加的收买岳父，也没有，他个性就是他应对大人的那个方式就是。就是大人说什么都对对对，是是是，从头到尾我爸在念我，他就一直在那边戳我，他就说你就说好就对了，你就说好，你就点头就好，你那一直回什么？我爸很恐怖哎，我爸那个啊，因为那天已经有问说明月里大概要一些份数要估给我什么的，他就说哦，我告诉你，我朋友超多的，来个150份吧。然后就说，连公园就是聊天的，他都要送。我爸那时候还一直问我说：“哎，我所有的朋友那些人都一直问我说，为什么你们都已经结婚了，然后你老公是一个猫头啊？”然后我就说。因为我就不想让他曝光啊。谈到奸商老公，即使杨晨曦手中投资副业，还开行销公司，但时不时被网友酸是不是靠老公养。我们财务独立啊，之前我们其实都是各付各的，然后没有说他一直给我钱或怎么样，可是网友就是有些人就会一直讲说啊，钱都是他在付，他在养我什么的。好，那这样子我就不要白白被骂。对，我就让他，我就跟你请钱。比如说像月子中心或者是小朋友的商品，谈好了我就是跟他请钱。我不要再被大家误会之后，其实我根本没跟你拿钱。我宁愿就是大家误会，我就是真的就有跟你拿钱，这样至少我就不是被白骂。现在几只？母婴产品变很多。代言吗？希望可以有一支在谈，在谈，对，但是就等后面。你之后应该也会有一些聊夫妻生活通告找上门，老公有可能跟你一起出来？应该是没有可能，我不会让他出现的，因为他其实讲话是一个蛮风趣的人。我就怕他抢了我的风采。以他的身份，就是他是一个就是商人或什么的，我就觉得让他抛头露面很奇怪啊。他又不是。公众人物，所以宝宝趴是12月，现在都12月中。杨晨曦宝宝性别趴目前筹备中，未雨绸缪的他，甚至连月子中心都找好了。因为我的自然产，他的那个预产期是25嘛，可是你剖腹一定要是提前。我喜欢母羊，母羊的狮子比较合。